哎呦我这怎么装啊？这怎么带？你把那个手提箱拿来，都是这个爸能吃的。那要不这么着吧，你也跟我回去吧，咱俩一块儿再上，吃完了你到时候再买个票，你再回来得。行。我爸上次来的时候，那个飞机颠簸，买的那个火车票，我也观赏路上的这个风景。他从今天上车，要明天这时候才能到我们家那儿。要不然怕他饿着在路上给他买。有点多了，我爸自己背这么一个小包，然后跟你拿这些吃的又拿一个包。遇到老乡了是吧？你给他拿出来，他把他东西拿出来，你拿出来喝两。睡了，要睡。你姥爷要走了，还舍不得你。他说走吧，你烦人。茉莉这是越来越漂亮。越来越漂亮。对，你说她长得对的，看侧面，跟那个韩冰这个小的时候一模一样。看侧面，越来越像样了。侧面是这样看，看这一堆，就得这样看，因为让你妈看看。你小时候就这样的，但比她胖。茉莉呀，姥姥要走了哈。你说姥爷？姥爷要走了。没出门的已经有点娃哈哈迷糊了都。你喝上了？哇哈哈！哎呦，真是的。天天去吧，天天该喝，天天。甜是最小的。最近带宝宝给带累了。带茉莉带的流鼻血，因为晚上睡不好，让你再抢。我要冰镇一下。走了，拜拜了哈。那我们先去了啊，去送爸爸。好，走，出发。老张，再见。哎呀，拜拜啊！哎呀妈呀，不行，当夫妻的看不了这种分别的场面。别难受啊，过2天他再过来啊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走。整个老张再见，再见老张。哇哦，到喽！妈耶！我拖鞋没换就出来了，我脑子真是。拜拜。这就走啦，拜拜啊！拜拜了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我们回家喽。本来还说想下午去做那个产后复查呢，正好50天左右了。没想到我来例假了，我的妈耶！那会儿生完的时候还说可能是半年之内，我寻思有可能半年不来例假，只能等例假完了之后再去做产后复查。走吧，我爸也进站了，走吧。回来了，没睡觉。看我的小宝在干嘛？哎呀，在按摩呀。在玩呢。好玩不？好玩，你按摩。给你一个大白眼儿。堵一个大白眼啊！我说等下不跑了，带他回山东，他说笑了。茉莉这2天晚上能睡整觉了。他从晚上11点睡到早上7点不带醒的。晚上能睡7、8个小时，我天哪，这真随我跟我老公，一看就是我俩的孩子。你爸爸妈妈是夜猫子，你那会儿在肚子里的时候，晚上2点，你妈都得上厨房一个人包顿饺子吃。但我闺女现在睡得好啊。怎么皱眉头了？爸爸，是爸爸叫爸爸，叫爸爸。小懒虫又开始了，小懒虫。青蛙不许犯懒啊！这会儿把水轰他的。对，抬了。加油！加油！抬起来了！哎呦，还有屁股一撅，这样。累了。他最厉害的是啥呢？他掉下去，他还自己抬起来。他也事了，他没事。茉莉太棒了啊！太棒了，是吧？他之前掉。